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南，欢迎收看头脑眼大设计。休息日窝在家中躺着刷剧吃零食是一件十分幸福的事，其中薯片是一年四季家中常备的零食之一。打开一袋散发着迷人香味的薯片，你很难不被它酥脆的外表所诱惑。但我们都知道，再喜欢吃零食也不能多吃，如果经常吃薯片对我们身体有什么危害呢？薯片所含的糖精和糖质淀粉是碳水化合物，而含有大量碳水化合物的谷物类，如果进行烧烤、油炸等烹调处理，会导致生成具有致癌作用的丙烯酰胺，多吃有致癌风险哦，适量吃是没关系的。而且高温油炸破坏了食材营养成分，让土豆等从健康食材变成垃圾食品，是不能获取足够的维生素的。薯片中的油脂含量高达35%，经常食用会使血脂升高，导致肥胖，增加心脑血管疾病及糖尿病等疾病的发生。炸薯片等香脆食品在加工中使用了氢化油或是部分氢化的起酥油及反式脂肪酸，人体很难消化吸收反式脂肪酸，会使血液中的甘油三酯和坏胆固醇升高，好胆固醇降低，从而增加得心血管疾病的危险。反式脂肪酸还会影响生长发育期的青少年对必需脂肪酸的吸收，对青少年的中枢神经系统的生长发育造成不良影响。另外，薯片中含铝过量，如长期食用铝含量过高的膨化食品，会引起神经系统病变，表现为记忆减退、视觉与运动协调失灵，严重者可能痴呆。人体摄入过量的铝还会抑制骨生成，发生骨软化症等。但专家也提醒说，人体偶尔摄入少量含铝食物并无大碍。小伙伴，你们平时吃的多吗？看完这个视频有想说的，就在视频下方留言讨论啊。视频元素来自互联网，由头脑眼大设计剪辑制作。欣赏最新奇的创意生活，请关注头脑眼大设计。